手游酷玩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手游酷玩的，在这里今天给大家带这个游戏叫做《爆炸飞行员》。这个突然暴毙啊！这个王牌飞行员请求出战，然后直接暴毙啊！这个游戏还是比较简单的。首先啊，新手教程，这个画叉的铁的东西是不能打的，我们只能打这个木头啊。这个比较简单。这个游戏有点像我们过去玩的这个雷电加强版2.0啊。这个但是它和雷电唯一不一样的就是可能它这个做的比较卡通化，就比较少儿化，就不像那个雷电，就是有一种这个科幻风的这么一个感觉。怎么说呢？反正这个游戏给我的感觉啊，这个游戏首先我说2个优点。首先第一点啊，画风比较简单，而且比较吸引别人。它这个做的确实是，虽然不像雷电有那种科幻的感觉啊，但是有一点就怎么说，就是比较可爱，就是不像那种写实派的这个画法啊。第二点啊，这个游戏设置了各种各样的这个小关卡啊，它不是像雷电那种，就是你跑到头才行，它是闯关类的一个飞行游戏啊，飞行射击类游戏啊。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可以免费升一个这个血量啊，这样的话还可以让我们再升级一个这个导弹的伤害。这个地方还是出现了一个新的东西啊，就是这个黄色的方块，打完之后给了我们一个这个类似于螺旋桨，这个螺旋桨的作用呢是点击2下屏幕，它就会飞出去一个旋转的东西，这个东西可以破坏一切东西，算是一个小必杀。但是我感觉啊，我个人感觉啊，这个螺旋桨应该后期不会太容易刷出来，因为它这个有一点怎么算呢，就是有一点破坏这个游戏的平衡了。这地方我们还是能看到这个上方血量的，所以说大家打的时候还是需要注意一下血量啊。如果感觉血量实在过不了啊，那我们就直接绕过它也可以。当然，如果大家比较头铁啊，也可以去挣扎一下。反正我感觉啊，就是还是直接你要感觉过不去啊，就直接跨过，因为没有必要。他这个你为了牺牲这么多的时间，然后你还感觉自己的这个伤害什么的不太够，然后你还硬打，就有一点不那么明智。那这个地方也是继续啊，可以看啊，这个并排的我肯定是打不掉，但他也不打我，对吧？那我们就直接让他过去啊，没有必要我现在玩雷电这种射击类游戏的时候，也有一种小毛病，就是感觉地图上有自己清不掉的东西啊，就比较难受啊。后来啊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们要懂得，该放的就要放下，放不下的啊，就再拿起来啊，这个拿不起来的就结束掉啊，这个比较合理嘛，对吧？合情合理啊，没有任何问题啊。那这个地方也是啊，继续打这个爆炸筒，其实从中间穿过去也行啊，但是谁知道这中间有什么千奇百怪的东西啊？那也是到终点了。那今天给大家带来叫做《爆炸飞行员》。如果你喜欢此游戏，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；如果你不喜欢此游戏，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的其他游戏视频。感谢你的本期观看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